漂亮国战机又2次非法入侵我国领空侦察地形，这是全球开展军备可不是的，漂亮国！漂亮国第326次等我的系统任务完成，顺利开启系统的时候，必定创造出比你们牛逼100倍的战绩来守卫龙国。500万积分，那就是500万的生意啊！我一卖飞机玩具的，上哪儿弄这么大单子啊？嗨，林海同学。小花周凯，他怎么会来？我是，你找我有什么事儿？这是小花突然丢银行卡给我，难道是想包养我？我听说你家有一个模型工厂，我想拜托你定制一个战斗机模型。可以，有什么要求吗？爷爷毕生的愿望就是希望龙国拥有世界最强玩具，所以你要尽量做得跟真的一样，战斗机的功能也要全部加上。加功能的话，价格会贵一点。卡里面有800万，1周之内完成，完工之后发到这个地址。咱们加个微信吧，方便后面联系。哦，好。天哪，我竟然加上了周凯儿的微信！一个模型给我这么多钱，不会是看上我了吧？周凯儿的订单，我必须亲自打造，争取做到最好。科技系统提示：获得巨额订单，积分已经达到激活系统要求，是否激活？激活。系统顺利激活，奖励宿主超级加工平台，开通万界采购渠道。宿主可用积分兑换科技点，在系统商城购买所需技术。爽！终于可以吊打大漂亮国的柯基了！快，打开系统商城。产品介绍：第6代超高速隐形战斗机，代号 G50， 技术兑换需要1000科技点，超级加工平台造价800万龙币，是否建造？就这款了，绝对能让周凯儿满意。超级工厂已接收 G50 订单，开始加工。女神，战斗机已经做好。儿，听说你给参谋长准备了生日惊喜。我花了800万给爷爷建造了一架战斗机模型。多少？800万？一个模型要800万？你不会被骗了吧？我相信他不会骗我的。他家是小有名气的模型建造工厂。哎，爷爷呢？漂亮国军事专家前来给参谋长贺寿，他们正在会议室见面呢。漂亮国一直入侵我们的领空，我们还是太弱了。我们龙国的高科技武器跟漂亮国还是有差距，这也是参谋长的心病。是啊，也不知道我们什么时候才能研究出这么厉害的战斗机。验货吧，这是我设计的 J50战斗机，1比1真机，保证你满意。哎呀，少吹牛了，咱们军区也有军备工厂，什么模型做不出来呀？而且还更便宜，一个不能飞的模型而已，要800万。可儿，我看呐，你就是被骗了。我这可不是普通的模型，它有绑定功能、模拟飞行功能，还有智能驾驶功能。好了，验货吧。这飞机模型好炫酷啊！我去，这模型就像是从未来过来的一样。要是我们国内能造出这样的战斗机就好了。不过，光是一个外壳也值不了800万吧？除非这架飞机能飞起来。我订购的时候就要求增加了很多功能，虽然不能飞，但也能模拟真正战斗机的操作。真是难以想象，能驾驶这样的战斗机有多爽！想啥呢？这是一个飞机模型而已，还真想起飞呀？周小姐，这是智能系统，千万别绑定身份起飞啊！没事，就让我看看模拟开启战机是什么情况。扫描眼虹膜成功，驾驶人员身份已经绑定。完了，出大事了！我还没有跟女神说，这是真战斗机啊！居然这么智能啊，跟真的一样。骗钱的小把戏而已。周小姐，快下来，别让他误伤你！一个模型而已，又不能飞，怕什么？我没跟你开玩笑。战斗机启动。别试，它是真能飞。什么情况？这不是模型吗？怎么能飞呀？我刚才就说过，它是真能飞。你们不信，我也没办法。马上让它降落。可儿要是出了什么差错的话，你承担不起后果。林海同学，救我！林海，降落！
不要降落！警告，正在起飞中，强行降落有坠机风险。厉害，我现在该怎么办？飞机上有最先进的自动驾驶系统，激活即可。激活自动驾驶。明年的世界军备竞赛，龙国还是直接起赛吧？不可能！我们漂亮国刚研发了2架最新的侦察机，不仅飞行高度超过3万米，隐蔽性更是出乎意料的好，都进入龙国领空了。你们的雷达居然毫无反应，还是直接认输吧？不可能，全世界也没有这么先进的技术。报告司令、总参谋，确实有2架敌机在基地上空盘旋，但我们的雷达没有监测到。报告，我方军区上空又发现1架飞机，飞行速度极快，已经超过了5马赫。命令对方马上降落机场，否则别怪我们不客气。我龙国什么时候才能研究出这么厉害的战斗机啊？性能这么好的战斗机，肯定是我漂亮国所有。保密工作做得真好，竟然连我都不知道。报告长官，1架陌生战机正在快速靠近我方战机，速度超过7马赫，请指示。不是我方战机。报告长官，不是。不可能，除了我们漂亮国，谁还能研发出这么快的战机？长官，敌方战机速度太快，马上就要追上我们，请指示。既然是敌机，给我击落它！林海，飞机降不下来怎么办？放心吧，不会有事的。你赶紧把卡尔弄下来，不然我饶不了你！到底是什么人？竟然自己造出1架这么厉害还能飞的战斗机！连上手机了，我们可以看可儿的驾驶室了。这战斗机模型飞得好快！林海，你太厉害了！女生夸我了。这是真的吗？这架战机低速行驶能达到7马赫，最高能飞到4万米的高空。肯定是假的，能飞起来就不错了，怎么可能达到那么快的速度？嘿，你们也太小瞧我了，这可是我花了800万积分为女神造出来的飞机。自动驾驶发现被雷达探测，开启隐形模式，屏蔽所有探测信号。我操，还是隐形战机！报告参谋长，我方基地雷达失去追踪目标。报告长官，我方已失去目标信号，请指示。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见鬼了吗？这架陌生战机到底是从哪里冒出来的？我在军区几10年，从未遇到过这么离谱的事情。难道我龙国领空已经到了任由别国随意进出的地步了吗？这不是我们的战机，以你们的实力也造不出这么厉害的战机，所以这到底是哪里来的？发现2架侦察机正在进行敌我甄别。甄别完毕，此为漂亮国侦察机。敌机飞行性能出色，拥有先进的隐身功能，是否将其击落？这飞机模型竟然这么牛逼，真的飞到了3万米的高空啊！哎，我怎么觉得飞机模型提供的数据是真的呀？连敌机都拍到了，还拍到了敌机的飞行员，这还能做得了假？刚刚收到消息，确实有2架漂亮国侦察机在我方基地上空侦察，我方雷达完全探测不到。史密斯正在以此威胁我们周老赫司令。他奶奶的，简直太嚣张了！你说这战斗机功能齐全，装弹了吗？你是想……没错，我要把他们打下来。我操，这是要干仗啊！那真打起来了，算谁的？那我事先说好，我只是个造模型的，东西交给你们，我任务也算完成了。你们后续怎么打，跟我可没有关系。我还只是个学生，只想好好做生意。你最好没吹牛。可儿，给我把敌人的2架侦察机打下来。啊，真的可以这么做吗？尽管打，所有后果我来负责。要让漂亮国知道，我龙国境内不是他们嚣张的地方。我操，真打呀！将军，1架模型机
真的有攻击能力吗？现在也没有其他办法了，军区的雷达和武器都起不到作用，只能将希望寄托在这架模型上了。明白，我命令你击落这2架敌机。接受命令，敌机锁定，导弹发射。怎么回事？报告长官，我机已被导弹锁定，敌人导弹速度太快，超过10马赫，根本无法摆脱。胡说八道！哪有这么快的对空导弹？报告参谋长，雷达确实发现了导弹信号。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高空的飞机都打成一锅粥了，我们还完全搞不清楚飞机的来历。飞机被击落了，怎么可能？快，一定要把飞机残骸给我找到！如果有飞行员逃生，绝对不能让他们跑了！你们竟敢击落我们的飞机，这是在向我们漂亮国宣战！飞机残骸谁也不许动，我要联系我们的专业人员把残骸带走。哼，胆敢入侵我们龙国，打下来也是活该。回去告诉你的上级，这就是你们侵犯龙国领空的下场。你们给我等着，敢跟我们作对，你们会后悔的。快问一下，战机是哪个军区的？报告参谋长，全部都问过了，所有战区都说没有测试战机，就连中央军部都完全不知道这件事。把这件事立刻整理成报告，汇报给上级。已经有国家研发出了这么先进的战机，我们要有个应对才行。张叔叔，你看到没有？我把敌人的2架侦察机都打下来了。你究竟是怎么做到的？糟糕，暴露太多了，可不能让他们知道我有系统。我背后有人。等到飞机降落，一定要把这个好消息报告给参谋长。龙国也有顶级战斗机了。儿，敌机已经被击落，可以降落了。不行啊，我还无法降落，战斗机还在给我教学，估计得全部学完之后才能降落。那你好好学习，一定要注意安全。基础操控教学已经讲解完毕，开启高级教学。G50限速程序解除，时速8马赫，时速9马赫，时速10马赫，最高速度7马赫，已经不可思议了。眨眼间的功夫，竟然突破了10马赫，还在继续增加中，这也太离谱了吧！儿，赶紧降低速度，这么高的加速度，你的身体会承受不住的。啊，没有啊，我都没感觉到多少压力啊。难道这架飞机使用了什么先进技术不成？连陡人的加速度都不会对驾驶人员造成影响？要是这款战机能够批量生产，漂亮国再也不敢在我们龙国面前嚣张了。小伙子，牛逼啊！那是，这可是我专门为女神做的。安静，可儿还在驾驶飞机呢，随时都有危险，还是想想办法安全降落吧。别担心，战斗机上面有我留的说明书，不会出事。报告总部，发现不明飞行物，可能是敌人发射过来的导弹。怎么可能？再厉害的导弹，雷达也能监测到。是真的，空气中还残存了白色气流，清晰可见。我觉得像是飞机高速飞行产生的，可是要达到这种程度，至少也得在10马赫以上的超高速度。简直是胡说八道！哪国的战斗机能达到这么快的速度？根本就不用打仗了。我刚才按照空中的气流计算了一下，绝对是战斗机才能造成的现象，而且飞行速度不低于12马赫。更可怕的是，我们的雷达没有任何显示。对方的隐形技术非常先进。什么？只有漂亮国有这么先进的技术？军区立刻启动1级战备。飞行员已经熟练掌握驾驶技术，可以随时返航。说是到哪儿了？此处位于小日子国附近。啊，
就飞到小日子国来了。战斗机教学模式最高时速限制在12码时，战斗模式最高时速可以提升至15码时。原来如此，那就先返航吧。突破15马赫也就意味着，就算是敌人发射导弹，我方战机都可以追上去将其摧毁啊！继续牛逼下去，一会儿不会被抓起来吗？现在只是理论，还没实践过，还不知道行不行。可儿，路上一定多加小心，把飞机安全的开回来。和这架战机，什么漂亮国，完全不必放在眼里了。你们一群人围着，都在干什么呢？我靠！还真是电视上的总参谋长，事情闹大了，我一会儿真走不了了。不行，先跑为敬。身为高级将领，在军区里这个样子，成何体统？可儿不是要来给我祝寿吗？怎么还没来？参谋长，我要报告一个消息。有话就说，支支吾吾，成何体统？是这样的，可儿刚才已经到了，我们一起看礼物。本来以为只是一个飞机模型，就让可儿熟悉各种功能，模拟驾驶，没想到真的起飞了，并且还击落了2架入侵的飞机。是不是可儿让你说这些谎话逗我开心？他藏起来了吧？让他快出来吧！报告参谋长，我刚才说的是真的，绝对没有说谎，现场的人都可以作证，而且设计师还在这儿呢。林海人呢？爸，刚才不是有2架漂亮国侦察机被击落吗？难道真的是？爷爷，爸爸，我已经可以驾驶飞机了。这，我刚完成这架战斗机的教学，正在穿越小日子国，我马上就回去。就你一个人驾驶战斗机，这也太危险了！一定要小心，千万不要害怕。到底怎么回事？如此先进的战斗机，800万绝不可能，80亿还差不多。必须立刻封锁这个工厂，防止技术泄露。接订单的是可儿的同学，刚才还在这儿呢，突然就不见了。估计不想被我们打扰，只是来送飞机给可儿而已。确实，制造这款飞机的人绝不简单。他这么厉害的人，是我们龙国科技的希望，不能打扰到他。封锁工厂的事先放一放。我这辈子见过几个顶级的天才专家，他们都是能力越强，脾气越古怪。要是惹恼了他，对我们没好处，那我们该怎么办？既然对方把飞机送给可儿，肯定对可儿印象好，让他先去接触一下，了解了具体情况，我们就好应对了。发现敌机，被敌机火控锁定，进入战斗模式。好，是漂亮国最先进的 F-60战机。可儿，赶紧撤退！爷爷，别担心，我开战斗模式。是否切换战斗模式？是。飞机雷达根本无法锁定目标，就算是隐形战机，也绝对不能放你走。漂亮国在小日子的军事基地有太多秘密，绝对不能被侦查。敌机发动攻击，请求反击。还等什么？给我打，击落他们！开启反击。警报！警报！我机已被导弹锁定。这款战机太他妈牛了！立刻通知下去，封锁军区的机场，看到的一切都是军事机密。谁要敢对外方泄露半个字，以叛国罪论处。父亲，我立刻打电话向上级报告这个消息。新款战机要列入最高保密级别。报告部长，中部军区总参谋长周朗打来电话，说有重要消息。不会又出什么事了吧？接过来。我是陶元秋，这么着急打电话过来，又发生什么事情了？是这样的，击落漂亮国战斗机的是我们的新型战机，这架战机不小心飞到了小日子上空，又击落了一架漂亮国的 F-60。不过先开火的是他们，我们是正当防卫。你说啥？我们的战斗机有这么先进的战斗机，我怎么不知道？
我保证说的都是真的。驾驶战机的是我孙女，错不了。战机马上就要返航，事后我会尽快把报告交上去。离谱！咱们国内研发出这么先进的战斗机，怎么一点消息都没有？战机都试飞了，都没进行报备，这是严重违反规定。不过，这么先进的战斗机能研发出来，这才是最重要的。我没看错吧？这架战斗机还有垂直起降的功能。可儿，这位林海同学背后肯定有大佬，这样的人才不可以埋没。你一定要说服他加入我们中部军区的武器研究院。啊，这架飞机就是林海制作出来的呀？绝不可能！这么先进的战斗机，就算是上千名科研专家，短时间之内恐怕也很难研究出来。所以他的背后肯定有一位天才顶级专家，甚至有一个庞大的专家团队。那我去找他。林海，你真是太棒了！哇，女神帮我了！模型还满意吗？满意，满意的不得了！你这架战斗机真的可以起飞，你太厉害了！嘿嘿嘿嘿。这个战斗机太棒了！我击落了3架漂亮国的敌机，还炸了小日子国的工厂。这啥？我靠！在龙国领空炸了漂亮国侦察机也就算了，我才坐了一会儿，怎么把小日子的工厂都炸了？这搞不好要引发国际纷争，不会为了平息他们的怒火，把我交出去吧？啊！女神这是要……林海，800万，1个星期，你竟然造出了一架真实的战斗机，这么厉害！女神夸我好厉害，这感觉也太爽了吧！不对呀，这款战斗机怎么没有油箱？别说油箱了，就连发动机都不是传统的燃油发动机。这到底使用了什么技术？难道起飞是电驱动不成？绝对不可能是电驱动，就算飞机里面装满电池，也无法提供足够的能量。难道核聚变供应能量？研发这款战斗机的究竟是什么人？竟然敢把核动力用在飞机上？微型的可聚变核反应堆，能是这个时代研发出来的产物吗？怪不得飞机可以实现超高速飞行。所长，我们应该赶紧研究，大量生产才行。可儿，让我跟你同学说几句话。同学你好，我是可儿的爷爷，同时还是中部军区总参谋长以及中部军区武器研究院院长。我只知道周可儿爷爷是赫赫有名的人物，没想到竟然还是研究院院长。你好，我是林海。我听可儿说，这架战斗机是从你家定制的，我能问问制造战机的是谁吗？这是我亲自为周可儿同学设计制造的战机。真不愧是英雄出少年，这么年轻，竟然能造出如此先进的飞机。我想问一下，能把全套的技术图纸交给国家吗？你放心，国家不会白要的。你尽管开个价，只要不离谱，都能接受。没想到还有钱赚，系统，这真的可以吗？超级加工平台制造的所有技术和产品，宿主有绝对的使用和支配权。不枉我辛辛苦苦为你攒积分，还是你会疼人。没问题啊，既然对国家有用，我很乐意把全套的技术图纸上交。至于价钱，看着给就行了。尽管我很想为国家做点贡献，可是使用超级加工平台制造武器也是要花钱的。只有收钱花钱，我才能造出更多先进的武器，提供给国家。给你5000万，怎么样？我靠，5000万，我这一辈子都花不完。我的超级加工平台可以从外界购买加工材料，成本非常低，5000万何止是够啊，简直是够的了。没问题，我把技术整理出来，怎么给你？我到时候让可儿去取就行。我靠，还能让我跟女神多接触，简直是一举多得。可儿，爷爷交给你一个任务，
爷爷，你说，林海这个人不简单，而且他身后肯定还有一个非常厉害的技术专家。以后你一定要多跟他熟悉，争取做好朋友，查清楚背后真正拥有技术的人，最好能够一起劝说，让他为国家效力。你老实说，这架飞机到底是谁设计的？那个人是不是想借助你的手，把这架战斗机送给国家？啊！没想到周可儿都不相信我，这样的周可儿真可爱，平易近人，跟平时在学校里高冷的样子完全不一样。我骗你干什么呀？这架战斗机真的是我设计并且制造出来的，我带你参观一下我的工作环境，你就知道了。好啊，我还真想看看你造飞机的地方。如果真是林海自己设计并且制造出来的飞机，那无论如何都要邀请他加入军区武器研究所，为国家研究出来更先进的战斗机。小心！这些模型都非常小，也能飞起来吗？当然可以飞了，只不过飞行速度比较慢，时速也就几百公里，可以用于民用，想要用在军队上，性能太差。听你的意思，还能生产出来性能更强的小型飞机？那就无人机，当然没问题。那能不能再给我制造一个可以控制的无人机啊？不过价格不能太贵，我已经没有多少零花钱了。当然没问题，因为是你要，给你打5折，2万可以吗？好，谢谢你。我自己也想要一个小型的无人机，但是我没多余的钱支付了，先就这样吧。那3天之后你来找我拿货。我靠，女神真是赤果果的考验我呀！对了，我今天过来是接到了爷爷的任务，邀请你加入军区的武器研究所，想要任何待遇都可以随便提哦。武器研究所的确是很多人都梦寐以求的工作，待遇好，地位高。但是我现在有了科技系统，需要依靠科技系统赚钱。加入武器研究所之后，还怎么赚钱？怎么了？莫非制造那架战斗机的根本不是你？怕进入武器研究所之后暴露真实水平吗？你叫我是很想去的，但是我不仅要照顾家里的生意，还要去上学，根本没办法去上班。唉，这样拒绝女神，她不会生气吧？她要是生气了怎么办？你笑什么？我早就料到你会拒绝了，所以想了个折中的办法。我爷爷可以给你一个技术顾问的职位，你什么时候有空就来武器研究所指导工作，完全不会耽误你其他的事情。别考虑了，答应我吧，好不好？好，我答应你。真好，有了你，爷爷的最强空军愿望终于要实现了。爷爷，好消息，林海已经答应做武器研究所的技术顾问了。太好了，你问问林海现在有没有空？我们的技术专家研究新型战机遇到了许多问题，能不能过来帮忙指导一下？没问题。好，我们走吧。周可儿的手好软，好舒服，好想一直牵着。不错，真是英雄出少年呐！新型战机的生产研发就得多拜托你了。没问题，我一定会尽力而为。你们不是有很多问题想问吗？尽管问。这架战斗机的壳体用的是什么金属？为什么密度小，强度这么高？这种金属叫做钛晶合金，是用钛、镁、铝等30多种金属的合金材料制造出来的，生产工艺都在资料里面。总参谋，这种合金材料非常先进，我建议给林海足够的钱购买生产技术。这金属材料生产技术几10亿都不过分，但是我们军区目前预算不太多，给你2000万，如何？你要是觉得太少，我再向上级申请。够了，2000万足够了。我有了科技系统，赚钱简直不要太容易，还是给军区多留点钱，多生产武器，以后使劲打漂亮国。都是你说要把战斗机的事栽赃给龙国，网民们都不相信。我们漂亮国这么高端的科技还能被击落，说我们自导自演欺负龙国。我们也是受害者，现在街上已经爆发了游行，说我们为了栽赃陷害龙国，自导自演让无辜百姓受害，已经吵翻天了。
要是让我知道到底是哪国的战斗机，我一定会狠狠的报仇。上次的800万订单，系统奖励了8000点科技点，可儿想要的小型野送无人机只需要500点科技点和2万龙币。我现在资金非常充裕，我要把能加的技术全都加上。女神的订单我一定全力以赴。可儿，你要的无人机我已经做好了，要不要去试飞一下？好啊，上次驾驶了战斗机后，我都上瘾了。可惜爷爷把J50样机严密的保护了起来，我看都看不到，只能用玩玩无人机解馋了。咱们赶快去你家拿无人机，我们去研究所试飞。我没看错吧？跑过去的是不是校花周可儿呀？除了周可儿，学校哪个女的能有这么漂亮？那这是什么情况呀？周可儿竟然拉着一个男同学的手！告诉我那个男的是谁？竟敢牵我女神的手！我去，那个男生不是我们班的李海吗？他怎么跟周可儿认识的？居然还可以让周可儿牵他的手！我的女神被玷污了！不，这可是可儿拉过的手，好像还留着可儿的体温。你给我专门打造的无人机性能怎么样？能飞多高？飞得快不快？有没有什么好玩的功能？各方面都还不错。我知道你喜欢驾驶飞机，所以还专门加上了 AR 功能。你可以用 AR 眼镜操控，还可以看到无人机的所有景象。真的？你真是太厉害了，果然没有让我失望。李海，这是什么？是你的新设计吗？这是我给可儿专门制造的无人机玩具，可以使用 AR 眼镜操控。全息操作眼镜，结构怎么这么简单？比我们军用的都更加精巧细致。我看量子雷达的样品已经建好了，咱们还是先测试一下雷达吧。这倒是，只要确定雷达的性能能够达到设计要求，赶快投入生产。只要量子雷达试验成功，任何国家的飞机甚至导弹都可以第一时间被发现。可恶！战斗机被击落的消息传得沸沸扬扬，肯定是龙国在暗中操作，想在舆论上打击漂亮国。总统已经给我打了好几个电话了。司令，我不相信龙国有这么厉害的战斗机，说不定是飞行员操作失误，或者飞机出现了故障。现在最重要的是重新把面子找回来。我决定再派出1架战斗机进入龙国侦察。威廉，你是军事基地的王牌飞行员，这次战斗机上安装了大量摄像头，不仅用于侦察地面军事设施，还会把作战的实况拍出来。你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哼，龙国要是真的敢派战斗机拦截我，我就直接把他们吸引到公海区域，将他们的战斗机全部摧毁。龙国的防御力量不过如此，我都已经进入领空这么久了，隐形功能都没有打开，他们一点反应都没有。看，这个就是可儿正在驾驶的无人机，飞行高度5600米，时速900公里。可儿，测试一下无人机的最强性能。没问题，我要开始加速了。飞行高度7000米、8000米、9000米。好家伙！这还是无人机吗？要是能搞一个无人机轰炸群，岂不是可以飞到任何一个国家进行轰炸了？这份无人机图纸能否留一份，让武器研究所认真研究一下，看看能不能用来携带弹药？当然可以。接下来我要加速了，测试最高时速，时速超过1满赫、2满赫、3满赫。好家伙，有了这么厉害的无人机，什么漂亮国还有整个北约联盟，正面作战都可以将他们全部击溃。李海，你说吧。这套技术要多少钱？无人机结构比较简单，技术含量也较低一些，给个2000万怎么样？没问题，还是上次的账号吧，马上安排给你打款。Yes， 又做成一单。明天我把图纸整理出来。快看，这里怎么出现了一架战斗机？赶快问问哪个部队在训练？其他军区进入我们防守区域，应该提前打招呼才对。难道说又是漂亮国的战斗机入侵我国领空？开启雷达分析功能，可以根据飞机外形信号的反馈，得出飞机的型号。果然是漂亮国战斗机，他们真是太嚣张了，竟然又在我们领空横冲直撞，完全不把我们放在眼里。看来给他们的教训还是太轻了，这次绝不能让敌机离开。立刻派人驾驶歼50战机，把这架入侵的敌机打下来。
请等一下，这架无人机我加装了激光炮，对付一架战斗机绰绰有余。而且卡尔控制的无人机距离对方只有200多公里，眨眼间就可以打到，比起飞新型战机效果更好。让无人机对付敌人的战斗机，这靠谱吗？行不行？试试就知道了。F-60战斗机最高时速不会超过7马赫，就算无人机不能将敌人打下来，再出动债50战斗机也不晚，保证敌机逃不了。好，要是这款无人机能把敌人的主力战斗机打下来，我亲自给你请功。卡尔，连接量子雷达，追上去，将敌机打下来。没问题。我的天，无人机都能突破10马赫的速度，这也太离谱了吧！林海，我已经看到敌人的战斗机了。果然是漂亮国的战斗机，马上给我打下来！命令军队立即出动，封锁现场，绝对不能让飞行员逃走。我都已经快来到军事基地上空了，龙国至今半点反应都没有。等我录完所有地形，就降低高度，给他们来一个下马威。临走之前，要是不羞辱他们一番，岂不是白来了？雷达上什么都没有，难道我出现幻觉了？这可是2万多米的高空，龙国的战斗机根本飞不到这里，自己吓自己。卡尔，开启隐形功能，不要被敌人发现。知道了。快看，敌人飞机上装了很多摄像头，我估计这次过来就是为了拍摄我们的军事基地。已经锁定敌人，我要准备开火了。不用等了，立刻将敌机击落，一切后果由我负责。攻击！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战斗机怎么突然出现故障了？威廉，你那边发生了什么事？是不是受到了敌人的攻击？报告，我并没有发现被攻击的迹象，可能是战斗机的引擎出现故障后发生爆炸。我立即准备返航。那就赶快返航！该死，飞得好好的，引擎怎么会爆炸的？你那边的情况怎么样？光靠一个飞机引擎能不能飞回来？放心吧，以我的驾驶技术，绝对可以把飞机开回去。虽然这次侦察任务失败，不过我们的战斗机引擎性能特别好，龙国根本就不知道。另一个引擎也爆炸了！不！报告，我已无法返航，只能开启战斗机自毁装置。干得漂亮！你们又立功了，真是太牛了！只用无人机就把敌人的战斗机给打下来了。这款无人机的性能可真是惊人，必须要大量生产，推广至全军。有了这么先进的战斗机，以后再也不用担心漂亮国的威胁。无论派来多少战斗机前来侦察，我们都能将他们打下来。立刻派人把飞行员给我抓起来！爷爷，你看到没有？我又打下来一架敌人的战斗机。干得漂亮！不，我还是觉得林海的功劳最大。要不是他造出这么先进的无人机，我也无法将敌人的战斗机打下来。最大的战功应该给林海。你们的功劳我都会上报给国家，你为国家又立下了战功。太好了，这下我们都为国家立功了。竟然跟女神一起立功了！可恶！研发部门到底是干什么吃的？还有脸说他们研究的新型战斗机全世界最先进，连质量问题都保证不了。立刻派外交人员跟龙国交涉，一定要把威廉赶快接回来。他可是咱们基地的王牌飞行员，掌握了大量的情报，绝对不能长时间落在龙国手里。你们都睁开眼看看，你们研发的 F-60战斗机存在巨大的安全隐患，在侦察过程中，2个引擎自动爆炸。看你们干的好事！2个引擎爆炸！你们当时可是信誓旦旦地说这是全世界最先进的战斗机，现在连飞行安全都无法保证，真是丢人丢大了！不可能！我设计的新型战斗机
绝对不可能存在质量问题。这架战斗机生产出来1年多的时间了，从来没有出现过任何事故，这已经证明了 F-60战机质量是合格的。这一点我可以证明 ，F-60不会有任何质量问题。拍摄录像显示，在龙国执行侦察任务的时候，没有任何预兆的2个引擎前后爆炸，而且驾驶员还是我们的王牌飞行员威廉。这怎么可能？太奇怪了！我查看了飞机的操控数据，没有违规操作，一切数据都正常。引擎是怎么爆炸的？我给你们3天时间，必须把问题找出来。咱们已经生产了几架 F-60战斗机，而且造价如此昂贵。如果存在质量问题，就算把你们枪毙了，都弥补不了你们的过错。我们马上就去对飞机进行测试，排查质量问题。都快滚吧！我还要继续给你们擦屁股。看看龙国的新闻，真是气死我了。今日，我国中部军区发现漂亮国的战斗机残骸，型号为漂亮国最先进的 F-60战机。对于漂亮国入侵我国领空的违法行为，我们强烈谴责。根据相关专家猜测，漂亮国最新型 F-60战机可能存在巨大缺陷，在飞行中引擎会发生爆炸。林海，外网的评论真搞笑。是吗？你看这个。漂亮国的战机质量也太差了吧！看来龙国一直说他们是纸老虎，果然如此，还吹嘘着世界最强战斗机，原来飞行中就会自己爆炸呀！看到这个新闻，真是笑死我了！漂亮国的先进战斗机原来不用专门对付，就会自动坠毁。唉，阿三国最近跟巴铁国也有冲突。巴铁国军队虽然作战勇猛，但他们的经济实在太差，武器装备落后了一大截，军队数量也比不过阿三国。啊，是巴铁国的客户。我们是巴铁国军方，要定制一批无人机，飞行高度至少要在1000米以上，续航里程要超过30公里，飞行时速要在800公里以上，并且要在无人机上安装投掷装置。没问题，1万龙国币一台。我保证做出让你们满意的东西。我们要订购100台。只要能对付阿三，这个订单必须好好完成。科技系统提示：接到1万元订单，奖励1万科技点。为宿主推荐合适的无人机生产技术图纸。低端隐形无人机，时速1.5马赫，最高飞行速度3000米，完结采购造价3000龙国币。可以携带3枚小型手雷，1枚小型导弹，拥有攻击打击能力。召唤超级加工平台，开启万界采购功能。司令，终于有龙国公司接我们的无人机订单了。不对呀，这么多先进的功能加起来，竟然才要1万龙币，不会是哪里搞错了吧？应该错不了。我看这家店铺信誉特别好，做了大量的国际订单，是专门做各种模型的，评价相当不错。不能大意，有很多网店的信誉分都是刷出来的，专门欺骗客户。他们接到订单之后就会卷钱消失，再也联系不上。你给了他们多少钱？这家网店要求全款100万龙国币都打过去了，简直是胡闹！你一定是被对方给骗了，赶紧报警，把钱退回来。这恐怕不行吧？已经签订了合同，目前也没有任何证据证明对方是骗子。就算报警，龙国那边的警方也不会立案呀。你这个笨蛋，简直蠢得要死！几天之后，对方就拿着钱跑了，竟然跟对方签订漏洞这么明显的合同。要是这100万龙币打了水漂，我就把你撤职送到军事法庭。2天过去了，骗子那边没有任何动静，我们现在只能坐以待毙了。订单已经顺利完成，100架定制无人机使用空运发货，现在大概已经要抵达了，请注意查收。报告司令，
那个无人机厂家不是骗子，他们只用了2天就把订单生产完毕，并且已经发货了，马上就可以抵达。你这个蠢货还没搞明白吗？你也不想想，2天生产100架无人机，可能吗？就算是真的，那质量能好吗？估计就是那个玩具厂生产出来的玩具而已。你已经被人骗了，这种玩具在龙国采购最多几百块，甚至更便宜，根本无法当做武器使用。他们给你整场发货，不过是为了防止我们报警。怎么会是这样？龙国跟我们关系这么好，为什么要这样骗我们？华夏那么多人，大部分对我们友好，也不排除有坏人，说不定接订单的可能就是个西方人，故意也有我们上钩的。好了，这个订单不用管了，当务之急是重新采购别的武器。到了这个关头，惩罚他已经没有任何用了，再打下去就让他上前线去将功赎罪。我应该是有点死了。这玩具连 AR 都配上了，这无人机的起飞速度也太快了吧！我操作过军用无人机，也没这么快的起飞速度。不仅起飞速度快，噪音还特别小，不容易被敌人提前发现。天哪，这款无人机的性能太牛了 ！AR 眼睛的清晰度也非常高，而且丝毫没感到信号延迟。阿三国的军队又向前推进了30公里，要是被他们翻过大山，咱们就彻底失去了优势，更不是他们对手了。赶紧想想办法，无论如何也得组织阿三国的机械化部队继续推进。我们现在极度缺乏重武器，更没有领空优势，把大炮运到前线也会遭受敌军的轰炸，根本没任何办法应对。实在不行就组成敢死队，用炸药把敌人的坦克给我炸了，无论付出什么样的代价，都不能让敌军翻过山去。报告，有重大发现，司令，那人不是骗子，这无人机不是玩具。司令，我们本想测试一下无人机的性能，想转卖给玩具商家，但是没想到这个看上去好像是玩具的无人机，最高飞行时速可以达到 1.5 马赫，最高飞行高度超过3000米，还能携带3枚炸弹，1枚小型导弹。司令，有了这种无人机，我们可以携带大件的炸弹，用来轰炸敌人的坦克和火炮，就连敌人的普通战机都可以轻松击落。士兵们，冲啊！怎么回事？发生了什么事？说到指挥的。报告司令，经过一轮轰炸后，我们已经稳住了局势。是我误会龙国了，没想到竟然低价卖给我们这么多先进的武器。太感谢龙国了，肯定是龙国知道我们处境困难，所以在暗中用这种办法援助我们。肯定是，再厉害的玩具和模型也不可能拥有这么强悍的性能。想要打败阿三国，果然还是得依靠龙国的支持呀！别再愣着了，立刻给无人机装上炸弹，继续发起攻击。我们竟然被巴铁国打败，现在全世界都在嘲笑我们。我们的兵力是巴铁国的5倍还多，还有漂亮国支持的各种军事装备，竟然吃了这么大的败仗。听说巴铁使用了从未见过的无人机，肯定是龙国提供的，因为只有龙国和漂亮国才能生产出这么先进的无人机。又是龙国坏了我们的好事，绝对不能让龙国好过。好，既然已经无法攻打巴铁国，这次我们联合漂亮国，全力对付龙国。上次卖给巴铁国的无人机帮他们打了胜仗，这次他们又用5000万订购了500台无人机。不仅如此，骆驼国也来找我下单了，赚大了，赚大了！林涵，你小子什么时候跟周可儿在一起了？也不告诉我。胡说什么呢？我跟周可儿只是普通朋友关系，别乱说。前几天放学的时候，我可是亲眼看到周可儿拉着你的手离开的。如果不是男女朋友关系，怎么会牵着手呢？而且你这几天也没来学校，周可儿天天到班上来找你啊。周可儿找我了？
有事怎么也不给我打电话？这2天为了抓紧时间援助马铁国，直接请假了。你这家伙连周可儿的电话都有，还说你们没关系？你要掐死我啊你！老子真想掐死你算了。周可儿可是我的梦中女神呀，居然被你给拱了。不过你是我的好哥们儿，我原谅你了。这叽里咕噜说啥呢？到底是谁在乱传八卦？你可要小心了，很多周可儿的爱慕者都准备追杀你呢。这2天至少有几10波人来找你，我还以为你是担心生命安全，不敢来学校上课了呢。我靠，周可儿可不是一般的校花，在学校里拥有大量的爱慕者。不行，我得搞点保护自己的东西才行。系统，打开商店。这不是钢铁侠战甲吗？炫酷是炫酷，但是穿这玩意儿上学也太沙雕了吧！微型激光枪可以击穿10公分钢板，这肯定也不行。我又不能把他们干掉啊！超级护卫手表，核能量电池，提供永久强大电能，可以激发使用者施展10倍力量，可以使用强效电击，在使用者周围形成雷电护盾，撕裂一切攻击。我去，这东西可以啊！又低调，能攻能防，简直完美。等会儿多少钱来着？我靠，这么贵！不过这个东西虽然贵，但关键时刻能保命。我以后会做国外的生意，并且给国内也提供先进技术。时间久了，肯定会被国外的间谍盯上。我还是得有自保能力才行。哇，这周可儿又来咱们班了！哇，周可儿好漂亮啊，不愧是咱们的校花，近距离看更好看，真是令人心动啊！你到我们班里来做什么？我还想问你呢，这2天怎么没来上学？要是今天再不来，我还想去你家里找你呢。家里有点生意需要处理，是国外的订单比较急，所以请了2天假。你有事打电话发微信都可以，以后可别来班里找我了。我这不是怕打电话打扰到你吗？再说了，过来就是想见见你，跟你聊聊天，你这是嫌弃我吗？我靠，我竟然把周可儿惹哭了。这事要是传出去，我不得被那些男同学打死啊！我不是这个意思，你别哭啊！是学校里都在传我们2个在谈恋爱，你那些追求者都快把我活剥了。你来找我，我更解释不清了。难道跟我谈恋爱是什么很丢人的事吗？不是，当然不是，我是怕被你的追求者打死。好了，我不逗你了，我来找你就是想告诉你一件事。吓死我了你！什么事儿？我们中部军区正在研发新型坦克，你有没有什么好的建议或者想法，过去指导一下？这样啊，没问题，我肯定过去看看。好，等放学咱们一起去武器研究所。你怎么来的这么快啊？还不是担心你那些追求者放学之后会来堵我。哪有你说的那么夸张？这里可是学校，没人敢乱来。你说的倒是轻巧，在课间都有好几拨人向我发起警告，要我远离你。那你答应了？切，开什么玩笑，当然不会答应。今天我最后让他们一次，要是再敢找我麻烦，可别怪我不客气了。可是你一个人怎么对付得了那么多人？要不我给爷爷说一下，给你派2个警卫吧。千万别，这点小事我能自己解决。难道你还是隐藏的武林高手？这是秘密。切，你不说我就自己去看，反正我无论如何都不会眼看着人家伤害你却不管。可儿这是心疼我了吗？如果不能达到我们的要求，那我们就辞职。反正没有我们的技术支持，龙国永远也无法突破坦克的技术。无论是火控系统还是发动机，核心技术都掌握在我们的手里。龙国不出大价钱就想购买这些技术是不可能的。在你们最艰难的时候，是龙国收留了你们，给你们丰厚的待遇。在这个节骨眼上，你们竟然狮子大开口，对得起你们的良心吗？哈哈哈，良心能值几个钱？我们之前是没人要，可现在不一样了。漂亮国的军火公司要豪价聘请我们回去，比你们给的薪水高得多了。想要得到我们的技术，至少要10亿龙币，另外薪水也要给到2亿龙币，不然我们就立刻辞职，去漂亮国的军工厂。这是怎么回事？爷爷说，武器研究所要是失去这些外国专家，新一代的坦克研发将无法按期完成，所以我们必须要把这些人留下。看来他们根本就不讲武德，吃定了咱们需要他们的技术。还是我们没有厉害的专家，才会被这群没良心的人这样欺负。只要答应我们的要求，我们就可以提高龙国新型坦克的性能，还能在国际上拥有
足够的竞争力。你们这是趁火打劫！答不答应我们的条件？现在给句话，要是不答应，我们今天马上就离职，返回漂亮国。张口就要10亿，这不怕闪了舌头？就凭你们也配？你是什么人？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儿。简单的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林海，是一名在校大学生，同时也是中部军区武器研究所的技术顾问。哈哈哈，简直吓死我了！堂堂龙国东部军区的武器研究所，居然聘请一名在校大学生做技术顾问，怪不得你们的武器技术远远落后于我们漂亮国。看来龙国是真的没有人才了，都沦落到聘请在校大学生了。龙国的顶级武器研究所都沦落成这样，再过100年，龙国也不是漂亮国的对手。你们这些井底之蛙根本不知道林海的厉害，你们所有人加起来都比不上他一根手指头。可儿竟然这么护着我，但别嘴瓢把我们新型战斗机的事情说出去了呀！可儿，别急，我来跟他们说。你别怕他们，我们都会为你撑腰的。各位专家，非我族类，其心必异，跟他们已经没什么好说的。他们要走，就让他们走好。只要给我1个亿，我保证给你们造出全世界最先进的坦克。就凭你也敢说造出来先进的坦克？你造一个坦克模型都费劲。不过是个乳臭未干的小子，也敢说这种大话？知不知道离开我们，你们的坦克核心技术永远无法留下来？我们改变主意了，必须要20个亿才可以留下来，否则我们直接走人。让他们走。爷爷，你来了。你们的辞职报告我已经批准，没有了我们的合同，你们这些人已经没有资格留在龙国，请立刻买机票离开。这能行吗？难道我们真的要把所有的希望都压在这个年轻人身上？林海，你确定能研发出来先进的坦克？给我1亿龙币，再给我1星期的时间，保证给你们一辆全世界最先进的坦克。只要你们找出任何不满意的地方，所有钱全部退回，并且10倍赔偿。好，那就按你说的1个亿加上1个星期的时间。对了，这辆半成品坦克也给我好，许多零件都可以直接使用，生产速度更快。没问题，反正这些国外的技术专家已经辞职，这些半成品没有什么用处了，你尽管拿去用。哈哈哈哈！周院长，没想到你这样的身份，竟然还在我们面前演戏。1个星期制造出来最先进的坦克，你觉得我们会相信吗？20亿加2亿的薪水，1分钱都不能少。走吧，走吧，赶紧的，派人给他们办理离职手续，让他们立刻离开龙国。你们会为你们的子弹付出代价的。到时候你们来求我们，我们也不会回来。我可是把中部军区的全部荣耀都压在你身上了，你可别让我失望。抛在我身上，让人把这辆坦克半成品送到我的加工厂去，1个星期之内保证给你完成。核动力电磁炮引擎坦克几乎拥有无限续航的能力，行进速度超级快，而且电磁炮威力极大，比同样口径炮弹的威力大了几10倍，还拥有防空能力，几乎没有任何短板。哈哈哈！漂亮国和整个西盟以及所有敌对的国家，你们等着吧！龙国马上就可以拥有全世界最先进的坦克了。不行，最近太高调，我得先把超级手表制造出来自保。不错，酷，低调又奢华。等会儿，我手臂怎么有点酥酥麻麻的？这是超级守护手表，正在发出生物电荷，改造你的身体，增强你的力量。牛逼！有了超级守护手表，就算只使用基础功能，对付普通人也足够了。你好，两位铁主在吗？我是骆驼国的军方采购人员。阿铁国说他们能打败阿塞国军队，全靠你们提供的无人机，我们也要采购一批。请问你们要采购多少？先采购200架，报价吧。不愧是骆驼国，富得流油，一开口就是有钱的味儿，那就没有必要给他们打折了。虽然他们跟龙国关系不错，每架无人机50万龙币，而且不包含运费。银行卡到账1亿元。我靠，有钱就是好横！你们那边在打仗，我会尽量缩短交付日期，半个月之内给你们做好。太感谢你们了，只要使用效果好，保证还会继续订购的。没想到这么快又做成了一单生意，赚到的科技点已经积累了2000多万了。不过虽然生意好，但是一个超级加工平台效率还是太差了。要是以后继续接订单，短时间内根本就无法完成。科技系统监测到订单积压，是否愿意消耗1500科技点兑换超级加工平台？什么？超级加工平台也可以兑换吗？当然，科技系统支持宿主扩大经营，只要有足够的科技点，未来可以打造超级加工工厂。兑换超级加工平台，爽！哎，我熬了一晚上，怎么现在却一点累的感觉都没有？难道这是超级守护手表对我身体改造的成果？果然如此，再也不用担心被周可儿的追求者追杀了。
林海，我警告你离周可儿远一点，你不配做她男朋友。你谁呀？凭什么让我远离周可儿？好，好，好，敬酒不吃罚酒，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放学之后你别跑，我会让你知道得罪老子的后果。想跟我动手？行啊，约个地点吧。这种事情还是早点了结比较好。我正想知道超级守护手表的能力有多强，免费的陪练就送上门了。好，算你小子有种，你可要说到做到，别跑。放心吧，谁跑谁孙子。那些人是不是欺负你了？要不我还是跟爷爷说一声，给你派2个警卫吧。你现在的身份对国家非常重要，必须要保护好你的安全才行。别，我还想试试自己的功夫呢。功夫？你们放学约架在哪里？我也过去帮你。我不放心你。你千万别去，就在校门口等着就行了。你要是去了，搞不好就打不起来了。我很快就能解决，等着我的好消息吧。他是哪来的自信？难道他还真是隐藏的武林高手不成？不行，不管怎么样，我都不能让他受伤。爷爷，有人找林海的麻烦。岂有此理！这些学生胆子不小，竟然敢欺负龙国最重要的科技人才，我这就派警卫员过去，看谁敢动他一根手指头。我也是这么说的，可是林海坚决不同意。我觉得不如暗中派人保护，要是林海能够打过对方，当然是好事；要是打不过，再出手帮忙也不迟。你说的也有道理，那就按你说的办，我现在立刻安排人手。哥们儿，要不要我们帮忙？这么多人找你，今天怕是不好解决呀。我叫上班上的男生，咱们一起去。不用你们大家帮忙，这件事情我会处理好的。我可不想把简单的事情搞成群体斗殴事件。走啊！好，够有种。最后给你个机会，跪下给老子保证，以后远离周可儿，可以少一顿揍。废话真多，要动手赶紧的，娘们儿姐姐。我把力量调到3倍，安全使用时间只有15分钟，必须得速战速决。给你脸你不要，今天必须得好好教训你一顿，让你知道在老子面前狂的代价。疼死我了！你们几个还愣着干什么呀？揍他，给我往死里走！嘿，我要把你们都打成猪头，以后再也不敢来招惹我。还有谁不服气的？站起来继续打！不打了，我们错了，以后绝对不再来找你的麻烦。你跟周可儿天生一对，我们根本配不上。以后再让我看到你们欺负人，见一次我打一次。不敢了，再也不敢了。你没事吧？有没有哪里受伤了？我没事，跟他们做了点友好协商，他们答应我不再来找我麻烦了。没事就好，刚才可真是担心死我了。你平时都没注意，周可儿的身材居然这么好，平时光看她漂亮的小冷蛋儿去了。今天你还去军区吗？林海，我跟你说话呢。不去了，我还要赶紧研究坦克。那好，那我送你回家吧。呀，这谁顶得住啊？等实力100%增强一倍，普通人根本不可能再是我的对手。这么好的装备，就是价格太贵了。要是能大量生产，给军队装备上就好了。检测到宿主需求，是否进行技术简化，降低使用需求以及成本，实现大规模使用。还有这好事儿？当然要进行技术简化了。解析技术需要500小时，消耗1000科技点，是否同意？同意。科技系统真是太方便了，要是能把造价控制在100万以内，绝对是无敌的装备。有才能的专家千万不要去龙国，他们全都是骗子，不给钱还想要我们的技术。龙国根本不重视人才，说是高价聘请我们，其实就是先把我忽悠过去，想要掏空我们的先进技术，给我们开点工资，就想获得坦克的火控系统和发动机技术，简直就是痴人说梦。不给我们钱，我们不愿意继续工作，他们立刻就翻脸不认人了，把我们强行驱逐回国。我们是绝对不会再去龙国工作的，希望其他人也千万不要上当。不会吧？
没想到龙国竟然这样对待人才。以前我还觉得龙国挺好的，看来是被龙国的宣传给骗了。还好没去工作。知道为什么每年龙国有那么多人才去国外吗？他们的就业环境实在是太差了，人才根本得不到应有的尊重。这么顶级的人才都不尊重，以后谁还敢去龙国工作？这5个专家就敢起诉龙国，让他们赔偿损失。国内太不重视人才了，连国外高价聘请过来的专家都不好好对待，以后谁还愿意为龙国效力啊？所以说人才还是赶紧往国外跑吧，留在国内得不到应有的待遇，就连基本权利都无法保障。再这样下去，我们的科技永远比不上国外，负责人必须要对此负责。靠！国外的人抹黑龙国就算了，国内这些牧羊犬50万和汉奸趁机浑水摸鱼胡说八道，真该死！让你们再嘚瑟几天，等我的新款坦克研发出来，我要狠狠扇你们这些黑子的脸。搞定了。等着吧，我要把你们这些黑子的脸都打肿。你这么多天没理我，我还以为你不愿意搭理我呢。哪有？我这不是请假忙着研发坦克吗？网上的舆论对中部军区和武器研究所非常不利，我就想快点把坦克研发出来，打那些人的脸。现在我知道我误会你了，对不起。没事儿，我不会生气。真的？当然是真的。我怎么舍得生你的气？你招招手，我心都掏出来给你啊，女神！那等测试完之后，我请你吃饭，不许拒绝哦。好。我的女神性格也太好了吧！新型坦克是什么样的呀？我也能跟着一起测试吗？当然没问题，这种坦克也要2个人操作才能发挥最大威力。你来帮我操纵火控系统。我一定全力而为。把上面的篷布掀开，让我们看看坦克的造型。好厉害！光是看外形都能想到这辆坦克强大的战斗力。虽说是重型坦克，可是体型和炮管口径也太大了。这么大的家伙，动力能跟上吗？再说了，这么大的口径，开炮得产生多大的后坐力？估计连续开炮，整个坦克都会震散架。这设计理念都是错误的，根本无法用于实战。到底还是年轻人呀，总是想得太过理想化啊！怎么会这样？林海应该不会犯这么初级的错误才对。坦克的性能好不好，测试一下不就知道了。如果达不到你们的要求，我愿意10倍赔偿。既然林海都这么说了，就测试一下吧。毕竟这可是花费1亿元做出来的武器，总不能直接就丢到垃圾箱吧？那就让坦克兵驾驶一下，看看各方面的性能。现在的年轻人不亲眼看见是不会相信自己做错了的。不，这辆坦克增加了一些功能，跟常规坦克的驾驶有差别。让可儿配合我，做我的助手吧。可儿，他什么都不会，怎么做你的助手？哎，爷爷，我早就想驾驶这辆坦克了，就让我跟林海一起嘛。好，好，好，那就让你们2人驾驶好了。不过一定要多多注意安全。放心吧。没想到这里面能看得这么清楚。控制火控系统跟操控无人机差不多。这个火控系统的智能化程度这么高，我一看就懂了，只需要简单操作就能锁定目标，完成发射。这驾驶舱里是不是太花里胡哨了一些？能独立设计出来坦克就不错了，不要要求太多，看看能达到什么样的性能吧。我看林海这孩子还是很有天分的，就当他练手学习了。我命令你们立刻向2点钟方向以最快速度行驶，抵达射击靶场。收到。噪音这么小，这辆坦克难道是电驱动的，没有发动机吗？这起步速度也太快了吧！坦克时速45、60、80，坦克时速超过100了，120、130，天哪！坦克时速飙到150了，速度还在增加中。不可能，坦克几十吨的重量，怎么可能这么快的速度？长官，您快看看，这速度简直要起飞呀！这坦克重量怕是要接近上百吨了吧？
得多大动力才能驱动这么快的速度？林海这小子还真是让人出乎意料，解决了重型坦克的动力问题。我认为这款坦克用于实战完全合格。最远的靶子才14公里，根本无法发挥这辆坦克的性能。要不我跟爷爷说一声，让他们把靶子放远些。你的口气可真不小啊！当今世界上的坦克有效射程都在10公里左右，就算加装最先进的瞄准系统，也只能射中14公里的目标。那我们就打最远的靶子吧。好，我倒要看看这坦克的威力有多大。我命令，朝目标射击。炮弹的威力怎么这么大？都产生蘑菇云了。怎么样？坦克的威力还说得过去吧？我敢保证，任何其他坦克在我们面前都不堪一击。相信，我当然相信你，林海。林海，在我心里，你就是最强的。林海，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炮弹的威力这么大？你别告诉我是核弹，这不是要人命吗？不是，这是我研发的高爆弹，虽然威力大，但跟核弹完全是两码事。我准备了3种炮弹，还有防空炮弹，发射出去可以自动坠地敌人飞机。你开什么玩笑？用坦克打飞机，这你也敢想？那就搞个无人机或者报废的靶子，我打给你们看。从来都是战斗机是坦克的克星，他竟然敢说用坦克打飞机，炮弹打出去是一条直线，怎么才能调整追踪战斗机啊？厉害！现在的战斗机飞行速度极快，还有雷达的探测功能，坦克炮弹根本不可能打中战斗机的。常规坦克不行，但是我这辆坦克没问题。卡尔，你演示一下对空功能。这根本不科学！去，让人将靶机飞到坦克上空，只要能够打到100米高度的飞机，就算合格。卡尔，瞄准靶机，使用对空炮弹。立刻转向，摆脱炮弹。不行，逃不了！靠，这炮弹竟然会拐弯！是不是哪里搞错了？炮弹也能实现这么快的速度吗？绝对不可能！按照动能的计算公式，真要达到这么快的速度，后坐力恐怕会将坦克瞬间撕成碎片。你们先不要着急，林海这辆坦克肯定使用了全新的技术，他们正在返回，待会儿问问他就好。这辆坦克的性能远超想象，一旦在全世界亮相，绝对可以引起巨大的轰动。轰动的同时，还会引发各方的恐慌。所有人注意，今天坦克失研的事情，一个字都不能对外泄露，严格进行保密。是。新型坦克的测试，各位领导还满意吗？有什么问题可以尽管提出来，我尽快加以改正。爷爷、爸爸，击中靶机的时候，你们看到了没有？是我发射的炮弹。看到了，你们的表现都很好。这款坦克非常完美，性能远远超乎我们的想象。我认为完全可以直接列入军区装备，找个合适的机会向全世界宣布，我们已经有了最新的研究。这辆坦克不仅可以打击空中武装力量，防空能力非常强大，防御力也非常惊人。因为这辆坦克护甲全部都是使用的钛晶合金。其实这辆坦克还有非常优秀的隐形功能，刚才并没有展示。那还等什么？还不给我们展示一下？好家伙，这款坦克进入战场，谁能是我们的对手？幸亏林海是我们这边的人，倘若他站在西方国家那边，龙国恐怕再也没有崛起的机会了。林海，这款坦克的造价是多少？除去研发成本，大批量生产的话，应该在5000万吧。主要是加工难度比较高，钛晶合金成本也比较高。这款坦克将会成为我们国家的主战坦克，但是所有的技术都必须严格保密，绝对不能对外出口。是啊，这款坦克使用了这么多顶级科技，不能泄露给国外。能不能再研发一款性能达到世界领先水平的常规坦克呢？没问题，常规坦克研发起来更容易，而且成本也低，目测生产成本可以控制在2000万左右，而且同样也是重型坦克。行，这款坦克军区留下了。所有的技术图纸要赶紧准备好，我们要尽快建造成生产线。另外，外贸版本的坦克也得赶快抓紧研究，需要多少钱尽管说。生产成本和全套的技术2000万怎么样？没问题，立刻把钱打到你的账号。
最多7天就能把外贸版本的新型坦克造出来。坦克图纸我会对世界公布，但是不能让他们知道我们已经造出来了。您的意思是让他们以为我们只是异想天开，对我们放松警惕？前几天中部军区放出一张坦克图纸，惹得全世界都在嘲笑我们，说我们龙国黔驴技穷，连款新坦克都设计不出来，还说我们龙国未来唯一的出路就是向西方国家低头，真是气死我了。那张设计图确实在方方面面的参数上都没办法实现，就是一张异想天开的图纸。这不是在开玩笑吗？中部军区这是在干什么？丢人都丢到国际上了，到了这个节骨眼儿还弄虚作假，企图糊弄网友。恐怕经过这件事情，其他国家对我们华夏的武器更没有信心了。唉，不应该呀！老周不仅是武器研究所的所长，而且还是军区总参谋，又不是老糊涂了，怎么犯这么低级的错误呀？每年演习之前，我们都会去中部军区碰面，走，去问问他。周司令，听说你们研发了最新款的坦克，这次军演会出动吗？这是当然，新款坦克既然研发出来，最好的试验场地就是战场。我们可是看新闻了，很多外国专家都不看好你们的新型坦克，搞不清楚你们的设计理念呢。我说周司令、周总参谋长，网上的传言到底是不是真的？是不是你们故意放出的烟雾弹？实际上已经暗中研发出来其他坦克。我们发布的公告都是真的。龙鳞1号坦克的确是我们新研发出的主战坦克，没有向任何人说谎。至于国外专家对我们的质疑，不必搭理他们。从战略上来说，被敌人小看反而是好事。不是吧？难道你们的发动机技术真的有了这么大的进步，连100吨级别的坦克都能带得动？240毫米口径的大炮，后坐力可不是闹着玩的，除非金属材料能获得更大突破，否则不可能承受得住。都到这时候了，没必要瞒着我们吧？再过1个月就要进行全军大演练，瞒着我们还有什么意思？我们可没有打算隐瞒新武器，既然你们来了，正好让你们亲眼见识一下这款坦克的威力。经过我们的分析，新款坦克根本就无法使用，不过是个样子货而已。可是老周却口口声声说要拿来做军区主战坦克。好啊，我们倒想看看这么大块头的重型坦克到底能不能用。把坦克开到打靶场地，各位司令，请随我来。既然要向我们展示坦克，应该到现场才对啊，怎么把我们都带到指挥室来了？不会是又后悔了吧？不想让我们看到坦克？我这是为了让你们可以看得更清楚点儿。这不就是网上宣传的那款坦克吗？不对呀，个头这么大，跑起来的速度怎么那么快呀？这吨位，这速度，至少也得1500匹马力才能拉得动吧？难道同时使用了2部发动机吗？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这辆坦克动力达到了3000匹马力，最高可以在平地上以200公里的时速行驶。别开玩笑了，这么重的坦克，要是能时速200，我的姓倒过来写。倒过来不也是王吗？不过咱们可以赌点别的东西。赌什么？你说。如果坦克能跑到时速200，演习对抗你们就不用参加了，直接认输。别以为这话能吓到我，这坦克要是真能那么快，那我们就算是参加演习也赢不了。我跟你赌了。你们中部战区牛吹得越来越大了啊！时速200，恐怕只能在梦中实现吧。要是真有这么高的机动性，那还比个锤子呀！我们也认输。那我们西部战区也参与。要不你们再考虑一下，主动认输可不是什么光彩的事。还是那句话，要是你能让坦克飙到200时速，我们立马认输。简直不费一兵一卒就能赢得军区大比武的冠军。行，那你们就看好了。报告首领，坦克已就位，随时可以发射。好，立刻射击50公里之外靶标。多少？50公里？你就使劲吹吧！这么重的坦克要飙到时速200，还能达到50公里之外的目标，你怎么不说你们的坦克连战斗机都能打下来呀？哟呵，这你也知道？马上就发射，咱们中部军区是不是吹牛？马上见分晓。好，老周都发话了，我倒要看看坦克怎么能打中这么远的目标。老周啊，你们中部军区真够牛的，这么先进的武器都能研发出来，快说说看，
这款坦克的造价是多少？给我们军区也装备一些。我们西部战区也要。还有我。抱歉，龙鳞1号坦克生产线还在建造中，今年的产能连我们中部军区都保证不了，就算有多余的产能，也得等到明年了。哎呀，老周就是大气，那我们就等着好消息了。有了这些坦克，咱们国家的陆军霸主之名就可以完全坐实了。无论是毛熊国还是漂亮国，就算他们一起上，我也有信心将他们打败呀。骆驼国的无人机订单已完成，正在准备打包发货。漂亮国和阿三国这几天越来越不老实了。中部军区公布的坦克被认为是弄虚作假，让阿三国觉得自己又行了，在漂亮国的怂恿下，想试探我们龙国的实力。阿三国真蠢，漂亮国就是想发战争财，好卖武器给他们。我们有了最强的坦克、最强的装甲车，还有我们阿三国最强的士兵，这次战斗必胜！是啊，我们现在既提升了军事实力，还能提升国际地位，真是一举多得呀！没错，我们的梦想就是超越龙国，做亚太地区的霸主。这次战争胜利之后，我们的梦想简直触手可及。哼，根据我们的情报，龙国很有可能掌握了先进的无人机武器，但那有什么用？就是对付无人机太容易了。我们现在有了电磁干扰枪、防空导弹以及性能更强的无人机，无论哪一种武器都可以轻松打败龙国的无人机。而且漂亮国已经答应了我们的联合军演，到时候我们2个超级强国的演习都能把龙国吓得不战而退。我们这才是全世界最先进的主战坦克，还一口气就装备了50辆。龙国的坦克在国际上已经成为了小兵，正好趁此机会向龙国展示我们的力量。全体注意，军队立刻出发，赶赴前线，进攻！真是气死我了！新闻上说，阿三国搞了很多坦克装甲车，现在已经命令士兵们出动了。真是搅屎棍！更可恶的是，他们还找了大量媒体宣传，强词夺理，说他们只不过是拿回属于自己的东西而已。真想暴打这些人一顿，实在是太无耻了。确实无耻。那得想个办法呀。无论是国际舆论还是当前的形势，对我们龙国都太不利了。既然狗仗人势，最好的办法就是全力还击。只要把狗嘴打残了，自然会夹着尾巴逃走。可是我们龙国现在的实力还无法跟漂亮国全面对抗。是吗？我怎么觉得收拾一个阿三国还是很轻松的。目前看来，漂亮国给阿三国最大的支持就是提供了50辆主战坦克，只要将这些坦克摧毁，阿三国自然不敢继续嚣张。摧毁他们的坦克当然没问题，可漂亮国的军队也在那里，一旦打到他们的人，就给了漂亮国攻击我们的借口。再说了，漂亮国肯定也希望我们开战，以此消耗我们的国力，我们这时候根本不能激化矛盾。哟，你很厉害呀，竟然把当今形势分析得如此透彻。没有了，这都是我听爷爷和爸爸聊天的时候说的，我可没有这么厉害的本事。等到放学去找你爸说一下，只要让我们驾驶坦克去前线，我就有把握吓退阿三。啊，新款坦克都已经被当成宝贝了，我觉得他们不会答应我们的。你还不放心我吗？好，那我陪你一起去。朱可儿果然有男朋友了，我的心都碎了。听说这家伙打架很厉害，谁都不敢招惹。唉，希望可儿女神不是传言说的那样，是被林海用武力强迫的。真是服了这群老六，脑洞真大。你们怎么来了？这里可不是什么人都能随便进来的。林海也不是外人，来这里找我们肯定有重要事情。说吧，什么事儿？我想借用一下龙鳞1号坦克。开什么玩笑？龙鳞1号坦克现在是军区最高机密。我想龙鳞1号去打阿三，简直是胡闹！阿三国的事情有国家去处理，你去捣什么乱？现在漂亮国全力支持阿三，一旦被他们的重装机械化部队冲进97号地区驻扎下来，我们龙国在国际上将会威严扫地。我没有胡闹，只有我可以发挥龙鳞1号的全部性能。只要能够将阿三国和漂亮国吓退，自然就可以解除当前的危机。不行，国家大事岂是你们2个小孩子闹着玩的？要是事情闹大了，
会更加难以收场。再说了，要是被他们俘虏，抢走龙鳞1号，那我们最先进的坦克技术岂不是要泄露给敌人？主动出手，还会给敌人发动全面战争的借口。我保证不会扩大矛盾，让我驾驶龙鳞1号过去，可以利用坦克的隐藏性能，将敌人的坦克全部摧毁，让他们以为我们龙国有了什么先进的武器，忌惮我们，然后退兵。龙鳞1号坦克的变色伪装能力相当厉害，在那种地形复杂的地方，更是非常适合龙鳞1号隐藏。我觉得林海说的有道理，这的确是震慑敌人的好办法。什么？爸，你怎么能任由他们2个小孩子胡来？你还有更好的办法吗？他们来挑衅，我们当然要给他们点颜色瞧瞧。爷爷，你说的太对了，林海提出的这个建议非常棒。去是可以，不过得跟西部那边的老李说一下，得到他们的同意才行。你们真是离谱至极，让他们2个小孩子去，要是出现什么差错怎么办？请周司令放心，我在这里立下军令状，保证完成任务。不上战场，永远无法确认我们新式坦克真正的战斗力。老周就派你们2个孩子过来支援，简直是胡闹！各位领导，因为龙鳞1号是我研发的，而且也只有我跟周可儿的驾驶技术最好，所以才主动请缨前来支援西部战区。而且龙鳞1号要是出现什么故障，我也能第一时间修好。你这么年纪轻轻的，也能参与到龙鳞坦克的研发？那是当然啦，林海是我们武器研究院的技术顾问，坦克是他独立设计出来的。这都不重要，我现在有一个绝佳的战斗计划，而且让他们有苦说不出。朝着前面山头开炮，把挡路的山头给我炸平！这些阿三真是太猖狂了，竟敢在我国领土狂轰滥炸，怎么才能教训他们呢？就是现在，使用群瞄功能，瞄准对方坦克，换成穿甲弹。好。发射！怎么回事？怎么停止开炮了？这次军演正在进行全球现场直播，山头都还没炸平，怎么停止了？不好了！报告司令，我们的坦克全部都没了，好像所有的坦克一瞬间全部爆炸了，只剩下了满地的碎片。你说什么？谁能告诉我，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好好的坦克成了碎片？把摄影机都关掉！谁让你们转播这些东西的？关掉！关掉！你们卖给我们的是残次品，竟然会自爆！这不科学！怎么可能50辆坦克全部自爆？肯定是你们坦克质量不行。我们花费了300亿，你们就给我们这堆破铜烂铁！我不管，今天漂亮国必须要给我们一个说法，赔偿我们的损失。我们的坦克绝对不可能有问题，肯定是你们的士兵违规操作了。胡说！我们阿三国的士兵都是最好的士兵，绝不可能出现违规操作。全世界谁不知道，战斗机坠毁最多的就是你们阿三国。没想到你们的士兵连坦克都不会开。你放屁！赔钱！他们开始狗咬狗了。谁让他们有了武器就装逼？这下知道错了。我们先撤退。发生这么大的事儿，阿三国脸皮再厚，也不敢继续前进了。有道理。走。林海，有3架黑鹰武装直升机过来了，怎么办？送上门的菜当然是收喽。使用小型对空隐形炮弹把他们打下来。撤退！报告司令，我方3架黑鹰直升机失去信号。什么？我们的黑鹰武装直升机从来没出过这种事故，刚交付到你们手里，马上就坠毁了，肯定是你们操作不当导致的。司令，咱们的军事演习还要不要继续进行？这还怎么演？撤退！林海他们2个人还真成功了，赶紧把画面拍摄下来，等他们顺利返回，就把视频发到网上去。真是没想到，2个年轻人这么容易击退了阿三跟漂亮国的联合军队。我立刻给他们请功，还是龙鳞1号坦克厉害呀！我要找老周多弄一些过来。
报告司令，顺利完成任务，阿三国已经撤离九桥地区。你们维护了国家尊严，为国家立下了大功。把阿三国今天出丑的视频放出去。阿三国和漂亮国现在已经沦为全世界的笑柄了，估计再也不敢来侵犯我们的领土了。活该！要不是龙国爱好和平，为了国家的名声，收拾一个阿三还不是轻而易举？没错，有了这么先进的坦克，就算是漂亮国的军队来了，我们也能轻松将其打败。跟女神一起打仗的感觉真爽！武装势力不知道从哪搞到一批防空武器，摧毁了我们不少无人机，所以我们需要再订购一批。没问题，要多少？无人机我们要订购1000架，但是敌人研发出了克制无人机的办法，他们在坦克和装甲车上焊了铁皮，炸弹已经无法对坦克造成致命伤害。能不能给我们提供一批性能更强的坦克？坦克？我能造出来也运不出去啊！个人对外销售军火可是重罪。我可以给你们设计一种微型自爆坦克，对付敌人的装甲车和坦克，可以远程控制，保证效果。启动超级加工平台，生产微型自爆坦克。等我有了钱，得扩大一下经营，把周围的厂房都买下来，生意越做越大，得有大厂，才不会引起怀疑。林海，快上车！发生什么事了吗？漂亮国又开始闹幺蛾子了。海上联合军演？是啊，这次据说还会邀请阿三国，毫无疑问，他们就是冲着我们来的。漂亮国还真是永不消停，如果再加上阿三国，就是4国海军联合。咱们国家的大型军舰还在建造，就算是把我们的海军全部拉出去对抗，恐怕也占不到便宜。爷爷和爸爸也很发愁，漂亮国现在是一刻也不消停。你先别急，总有应对办法的。新型坦克在海上发挥不出来优势，根本用不上。战50隐形战斗机的生产线正在建造，想要回击敌人，还是得从海军方面入手才行。林海，你能不能建造厉害的军舰？等他们在军事演习的时候，给他们点厉害瞧瞧。军舰哪有那么容易建造？个头那么大，短时间也建不出来，根本来不及应对敌人的挑衅。林海，你来的正好。根据我们最新消息，他们这场军事演习很可能会攻占地岛等岛屿，想再一次挑起我们跟小日子国的矛盾。如果不能阻止他们，接下来我们龙国会非常被动。我听凯儿说了，国家想把军舰改成核动力，增加电磁炮技术，但是我觉得光是这些武器恐怕无法威慑到对方。你说的对，可是现在情况紧急，已经没有别的办法了。龙国海军的底子实在是太薄弱了，想要通过实力吓退敌人，难度实在太大。漂亮国他们靠军舰数量就可以碾压龙国。你看看有什么迅速提升军舰战斗力的办法？这是我们龙国海军所能动用的所有海军力量。龙国的军舰落后漂亮国2代，就算我有技术，1个月内也无法把新型军舰建造出来。好了，你也不要太为难，这确实没什么好办法。真的想不到对付漂亮国的办法了吗？这一次他们要彻底占领地岛，以后想要收回就难上加难了。看来只能用这个办法了，改装815型电子侦察船。电子侦察船？你不会是打算光靠着一艘船对付漂亮国联合海军吧？电子信息战的确越来越重要，可是漂亮国的电子防干扰能力也不弱，光凭一艘电子侦察船恐怕吓不到对方。只要配合我改造815型电子侦察船，我可以保证漂亮国的军舰来了之后，将他们船上所有的电子设备瘫痪掉。这种发射器结构，我怎么从来没想到过？林海加油，一定要把这项技术研发出来。这个设计理念太先进了，再过20年也不会过时。这种电子干扰程序绝对可以当做强大的武器来使用。好，太好了！如果能够掌握这种技术，大量生产电子侦察船，那么龙国的电子信息技术将会实现全世界领先水平。等图纸绘制完之后，武器研究所立刻把所有零件都生产出来，务必要赶在漂亮国联合军事演习之前，将电子侦察船升级成功。竟然已经晚上了肩膀和手臂好酸呢。你也太拼命了，累了也不知道停下来休息一会儿。能让女神亲自帮我按摩，再累也值了。你这按摩手法真是不错呀，感觉好多了。那可不，爷爷和爸爸的工作十分辛苦，我专门学习的按摩技术，经常给他们按摩。原来如此，
有幸能让你按一下，就算累死也值了。既然你喜欢，那我以后经常帮你按摩。你小子运气好，可不是谁都有福气能有如此高的待遇的。爷爷，你说什么呢？我只是想帮你们分担一些，帮他缓和一下，很正常啊。说得对，很正常。这不对呀！谁说不对？林海跟我家孙女简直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儿。哦，不是，我是说图纸上的技术。这项技术虽然非常先进，可是有些零件要求太高了，以我们现在的加工技术根本造不出来。是啊，很多是顶级芯片，别说我们造不出来，就算是漂亮国也造不出来。大家不用担心，这些高难度的零件交给我就行了。你能做出来？你有光刻机吗？这不用你管了，反正我有能力做出来就是了。时间紧迫，咱们赶紧的分配任务，我也要赶紧回工厂造零件去了。我送你。爷爷刚才说的话，你有没有听到？他刚才说了很多话，哪一句啊？难道女神要跟我表白了吗？你没听到就算了。你说的是不是那句咱们是天造地设的一对？你真是太坏了，明知故问。我成功了，女神没有拒绝我。这么说来，周院长也看好我们。真希望这段路永远走不完。是骆驼国的采购员。太感谢你了！有了你发来的新武器，投入战场才1个多小时，就摧毁了敌人7辆坦克、3辆装甲车，消灭武装分子100多人，这可是我们近年来最大的一次胜仗啊！恭喜你们！你放心，我们会对这次采购保密，不会透露你是龙国人。另外，我们还要采购更多的坦克，我先给你转账。漂亮国一缺钱，就让武装分子攻打骆驼国，好卖武器赚钱。现在骆驼国不买漂亮国武器也能打胜仗，这下看漂亮国咋办？有点意思啊。漂亮国做事不地道，赚钱还顺带坑人。龙国暗中提供武器支持，保护弱国。不是说好的保密呢？向别国提供无人机当武器，这可不是闹着玩的。林海，你怎么来了？今天不上课了吗？我来看看有没有什么能帮上忙的。不用，我自己解决就行了。你帮忙反而可能会添麻烦。帮不上就帮不上呗，还嫌我添麻烦？我不是这个意思。又不能跟他说超级加工平台的事，真是急死了。看把你吓的，我是跟你开玩笑的，我只是担心你太累，可以帮你揉揉肩，放松一下。真的可以吗？上次你给我按摩的确很舒服。让校花温柔按摩，被学校那群人看见，还不得嫉妒死？这些都是核心零件，我打算咱们升级后的电子侦察船不仅要拥有信号干扰功能，还要有隐身性能以及强大的入侵功能。入侵功能？这么跟你说吧，我们可以利用对方的信号接收设备入侵，并且夺取控制权，让我们的电子侦察船变身顶级黑客，以很短的时间控制住对方的电脑。要是能做到这样，是不是就能轻松夺取对方的军舰了？没错，只要是电子控制的所有设备都会被我们掌控，我们只需要给对方一个教训，让他们军舰失灵。要是漂亮国联军的胆子真有那么大，再敢来入侵我们的时候，那可就别怪我不客气了。你真是太厉害了，我相信你一定可以成功，我相信你一定可以成功打败漂亮国。漂亮国海军要举行联合军演，跟之前公布的消息有很大出入。不仅军演位置靠近我国领海，根据可靠消息，军演完毕，他们就要立即登陆地岛，想强行夺取我国岛屿。他们是在试探我们的底线，而且参加军演的军舰数量也大幅度增加了。棒子国和小日子国的军舰几乎倾巢出动，这是向我们施压、威胁，想强行让我们把地岛割让给小日子。我泱泱龙国绝不受此屈辱。从公布的军力上来看，光是军舰数量就是我们的2倍，而我们服役军舰排量太低，前往迎战恐怕无法阻止敌国，还会成为全世界的笑柄。实在不行，跟他们拼了！打胜仗靠的是军队的意志和不怕死的信念。我龙国领土不容侵犯。现在还不是开战的时候，我国正在高速发展，拖得越久，对我们越有利。真的要是开战，最高兴的还是敌人。必须想个2全其美的办法，既能保护地岛，又可避免开战。我们5大军区一起出动，做出开战架势。不行，如果敌人不退，真的打起来怎么办？交给我们中部战区吧，我们正在研发新武器，必定可以让敌人退兵。你们一个军区对抗漂亮国，难道是想将新坦克放在军舰上吗？威力倒是可以，但是数量不够啊。知道你们中部战区战力最强，但这关乎国家领土安全，不是逞强的时候。全海军加起来都不行，你一个战区如何抵挡？
我们有新研发的武器，本来打算研发成功再上报，可时间紧迫，请首领定夺。什么？你们又研发新武器了？不是飞机就是坦克的，你们怎么速度这么快呀？你确定这些技术真的能实现吗？设备还未全部完成，我们测试了部分功能。根据测试的结果来看，效果超乎预期。即使以现有的功能来看，也有80%把握击退敌国军舰。同意你们的请求，这次敌国演习示威，派中部战区应对。这可是3国联合军演，而且这3个国家的海军实力在全世界都排在前面，除了棒子国稍差一些。漂亮国海军的实力公认世界第一，就这样下决定，是不是有点太草率了？中部战区有周振龙院长坐镇，你们有什么不放心的？这个武器只要能及时研发出来，的确能解决这场危机。不用好奇，距离军事演习也就20来天，到时候你们就知道了。经过严格测试，现在开始对815电子侦察船进行改造，需要替换的设备已经提前拆解完成。干活果然还是要年轻人呐！看你个子瘦瘦的，力气竟然这么大，有你在，效率提高了一大截。原来是我的守护手表让我力量提升，要是能将简化版的手表给专家们戴上，或许能大幅度提升他们的体质。这是我研发的超级手表，可以放出生物电，刺激身体机能，提升人体的潜能，而且身体潜能大幅度提升之后，精力也比以前更加充足，甚至还很少生病。什么？还有这么好的东西？提升体质和潜能会有副作用吗？你还年轻，得多多注意安全。要是有这么好的效果，那应该大量生产，给特种兵使用，可以大幅度提升特种部队的战斗力。既然有如此巨大的好处，这手表的成本应该不便宜吧？是的，造价非常昂贵，正常生产恐怕要超过1000亿美元。那最高能改造到什么程度呢？会成为超人那么厉害吗？我正在对这项技术进行简化，而且已经进行的差不多了。等解决了漂亮国的军演，我就开始进行生产，到时候大家人手一个。至于超人，我觉得不可能，潜力提升到一定程度后，效果会越来越差的。好，加紧速度干活吧。等打退了漂亮国，临海就有时间给我们制作超级手表了。设备运行良好，干扰设备信号达到设计要求，最远干涉距离200海里，电子入侵设备运行良好，信号强度达标。漂亮国、小日子、棒子国、阿三国，等你们全部集合的时候，让你们知道什么叫做科技的力量。林海，你这段时间是不是非常辛苦啊？我看了网上的新闻，漂亮国他们太嚣张了，我都要气死了。不要在乎网上的舆论，等到军演的时候，我会让你大吃一惊的。那个林海，怎么了？我想你了。耶！我也想你。解决完这件事，我立刻回去陪你。以后再出差就带上你一起，咱们永远不分开。那可说定了，不能反悔哦。一言为定。看样子龙国真怂了，我们的军舰都抵达他们的领海附近了，还不敢还击。当然了，我们3个国家联合起来，就算是毛熊国也不敢跟我们对抗。我们的军舰数量是龙国的3倍，而且性能和战斗力碾压龙国的老式军舰。龙国要是不老实，轻松就能将其击溃。今天总算是看到龙国的真正实力了。龙国的海军不过如此，就算是我们棒子国单独也能胜过龙国。哼，你们棒子人可真是吹牛天下第一，没有漂亮国的支持，龙国灭你们用不了1天。我们小日子才是最强的，看军舰的型号和数量就知道了。棒子国的军舰数量还不到我们的一半，这次我们一定要将敌岛给抢过来。龙国要是敢开战，那就将龙国彻底打败。
周国华到底在干什么？再不出兵，龙国的脸面都要被他们丢尽了。难道中部战区看到漂亮国的实力害怕了？要是这样，早说呀！我们军区出动迎敌。老周啊，老周，你要是敢认怂，给国家丢人，老子第一个不会放过你。现在漂亮国、小日子国、棒子国的网民在网上叫嚣，龙国人民纷纷请愿出动海军，宁可站着死，也不能忍受如此屈辱。这时，龙国的军舰居然只派来了1艘，这是什么意思？这是什么船？好像根本无法打仗。笑死人了！龙国派来1艘没有武器的军舰，这是打算向我们投降了吗？龙国还真是有意思，派来电子侦察船来对付我们。嘿嘿嘿嘿，哼，想来干扰我们的军舰，组织军事演习。别做梦了！龙国以为只有他们聪明，我们的军舰这么多年升级换代，抗干扰能力也是一流，通知全军做好抗电子干扰的准备，刚好可以拿龙国练练手。这件事要通知记者，让他们来报道，让全世界的人知道，龙国对我们毫无抵抗能力。我是 BBC 新闻记者，相信很多人不了解龙国派来的军舰是什么型号，有什么作用。据我们了解，这艘船叫电子侦察船，用来侦察和干扰敌方军舰的电子设备，使对方军舰电子设备失去作用，从而打击敌舰，给我们军舰提供作战优势。龙国海军已经出手，请问我们海军该如何应对？龙国的理想很美好，但是我们的军舰早就装备了先进的抗干扰设备，无论哪方面的技术，我们漂亮国在全世界都是最先进的。龙国的电子侦察船不可能对我们造成威胁。我们能感受到舰长先生的强大自信。龙国海军不过是小丑而已，通过这次军事演习，就已经向全世界证明龙国海军不堪一击，甚至连出来对抗的勇气都没有。怎么回事？赶紧去处理！这是怎么回事？舰长能跟我们解释一下吗？这对海军来说可是最严重的事故，意味着我们的军舰电子系统已经被成功入侵，还愣着干什么？快切断所有电源！舰长，不好了，我们的电子设备被敌人入侵，已经完全失去反抗能力。废物，全是废物！技术人员干什么吃的？还有安些记者，让他们立即停止拍摄。这可是全球直播，军事演习还没开始，我们的军舰就已经被龙国控制，而且龙国只有1艘船而已，让我们几百艘军舰搁浅。哪怕接下来能防御住电子攻击，我们丢人也丢大了。他们打了一个漂亮的翻身仗，漂亮国海军要成为全世界的小兵，对于其他国家的威慑力将会大幅度降低，而我作为海军总司令，必定要被革职。不！报告舰长，我们所有的联络信号都被切断，不仅不能跟其他军舰联系，就连同1艘军舰上的通讯器也全部失效，太可怕了！他们究竟是怎么做到的？我不相信他们有这么强的技术，肯定是设备出现了故障。赶紧联系漂亮国司令，请求技术支援。联系不上，根本联系不上，通信信号全被切断。龙国切断了我们的信号，控制我们的军舰，接下来是不是要用导弹轰炸我们呢？怎么办？漂亮国，快来救救我们呐！这是咱们的军舰干的吗？815电子侦察船什么时候这么厉害了？这简直是逆天呐！漂亮国的电子抗干扰能力世界领先，竟然也能被控制，怪不得周国华那么自信，他们的新武器真是厉害呀！真是笨，龙国就这么1艘电子侦察船，开炮将进击沉，以前问题不都解决了吗？总统先生有所不知，
就算是舰船上的大炮，也得用电子设备操作。现在已经没有开炮的能力了，这也不行，那也不行。你们说怎么才能解决眼前的问题？目前看来，光靠舰队自己恐怕是无法摆脱龙国电子侦察船了，还是要动外交手段，让龙国放我们舰队撤退。就龙国放下，这也太丢人了吧！报告总统先生，小日子国首相和邦子国总统请求联系，他们希望我们出手救出军舰。这两个国家也都是废物，是去帮他们撑场面的。他们的军舰被控制，还好意思找我们帮忙？总统先生，还是早点决断吧。再这样下去，形势更难控制。我建议先联系龙国，只要不影响我们的利益，还是早点解决的好。吃亏也不是坏事，反而暴露了龙国的电子干扰技术。只要我们的科学家研究出克制方法，龙国的电子打击武器就将失效。电子侦察船上的设备需要定制芯片和半导体零件，这些产品只有我们漂亮国才能生产。等军舰撤离之后，我们立即展开相关制裁。既然你们已经有了应对的计划，那就这么办吧。外交部立即跟龙国交涉，停止电子干扰，撤回军舰，军事演习取消。都说我们阿三国的战斗力差，我看漂亮国他们也不过如此，竟然让军舰全都集结在一起，才让龙国得逞。我们到了之后，立即将龙国电子侦察船摧毁，就能救下他们。等他们欠我们一个大人情，我看以后谁还敢小瞧我们阿三国？司令威武，连漂亮国都吃了亏，需要我们阿三国来救场。经过此事后，我们阿三国海军排名必定大幅提升，成为世界第2，指日可待。说的没错，立刻全速前行。漂亮国不要怕，我们军舰抵达，立刻前来救你。龙国根本不是我们的对手，只需要1枚导弹就能将龙国舰船摧毁。那要是龙国再派一艘电子侦察船来对付我们，我军应该如何应对？我们的军舰电子设备少很多，受到的干扰自然也少，哪怕是电子设备都失去作用，照样能行使开炮。龙国的电子侦察船对我们并没有作用。哇，我们阿三国海军真是太厉害了！看来并不是越先进的武器越好用，手动操作的武器也占有优势。什么？让我们承认你们的做法是对的？这不可能！只要你们公开承认地岛是龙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你们不需要付出任何代价就能让军舰撤退。我们要是不同意呢？那也好办，继续拖着呗。要是你们有能力扛住电子干扰，可以不必付出任何代价，直接将军舰开走就行了。除此之外，还有别的选择吗？拿最先进的EEV光刻机生产技术来换也行。等我们能生产出来最先进的光刻机，就放你们的军舰离开。这是我们漂亮国的核心技术，怎么可能给你们龙国？那就没办法了，你们自己考虑。反正我们龙国有的时间等。我们不可能放弃地岛，凭什么3国联合军演只有我们独自承担后果？这么看来，好像也只有牺牲小日子国的利益是最合适的。我们是绝不可能交出我们自己的核心技术，也不可能取消军事基地。只要军事基地在，就能牢牢掌握小日子和邦子国。小日子国吃亏，对我们来说是好事。没办法，龙国就是这么要求的呀。嘿，你们邦子国少在这说风凉话。好了，别吵了，这是我们总统的决定。难道你们小日子要拒绝吗？放心吧，这笔账迟早要跟龙国算。等我抗干扰技术突破，就再也不用惧怕龙国。得罪了漂亮国，我们也没有好下场。地岛确实是龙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我们特此声明，地岛是龙国领土的一部分。快走，快撤退！我这辈子都不想再看到这个恐怖的画面了。什么情况？漂亮国的海军舰队哪里去了？我们过来救援，联合舰队居然消失了！快，立刻联系漂亮国军舰，说我们已经来了。报告舰长，联系不上漂亮国海军。那就联系小日子和胖子国。联系过了，无应的。联系总统。
怎么回事？信号全没了！别慌，所有人坚守岗位，这是龙国的电子干扰，开启手动操作模式，军舰继续航行，找到龙国干扰船，将其摧毁。是，我们还有手动操作系统。漂亮国、小日子和棒子国怕龙国，我们可不怕。怎么回事？谁在胡乱开炮？全都是一群废物！报告司令，不是我们在开炮，是我们的大炮自动发射的。简直胡说八道！这怎么可能？我们的导弹和主炮全都瞄准了自己的军舰，已经进入发射准备状态。快停下！不许操作军舰，关掉所有手动操作。我们可以投降，马上走行不行？千万别开火！我们所有的联络信号都被切断了，根本无法联系外面，只能等待龙国主动联系我们。快联系外交官，过来与龙国谈判。我们阿三国是来跟漂亮国参加联合军演的，跟龙国没有任何冲突，而龙国却控制了我们所有军舰，意欲何为啊？你们现在的行为是挑衅。如果你们觉得没问题，那说明任何国家都能在阿三国的领海区域进行军演。这都是误会，我总不能跟他们说漂亮国无视我们，连撤退都没通知我们吧？请问到底怎样才能放我们舰队离开？尽管提出你们的要求吧。请把非法抢占我们的东西交出来。第一，我们龙国在阿三国投资被强行处罚扣留，你们必须将这些钱加上利息还给我们。第二，龙国建国初期，阿三国强行占领龙国地区，现在交出来。作为战略缓冲地带，我们双方都不允许进入。那些罚款都是违反了我们的法律才处罚的，你们简直是欺人太甚！我不是在跟你商量，今天的谈判到此为止。阿三国已经答应了我们的条件，能够解决当前危机，还有惊人的收获。这次中部战区立了头功，总司令周国华和总参谋长周振龙以及武器研究所的所有科研人员都要进行奖励。林海，你终于回来了。李海，这次你为国家立下大功，上级要进行嘉奖。只不过你身份特殊，为了保护你的安全，这些奖励都会私下进行。等到你毕业之后，加入武器研究所，我会向全国宣布你为国家做的贡献。这都是我应该做的，我也不想太出名，要不然以后带可儿出门都不能安稳的逛街了。好，你一点都不骄傲，真是非常难得。虽然解决了这次危机，接下来龙国反而要面临西方更猛烈的打压。你研究的技术可以起到重要作用。经过研究，我们打算把新型战舰进行改造，所有主力战舰都使用核动力，且必须安装电磁炮。没问题，有什么技术困难尽管告诉我，只需要给我相关的图纸资料，我重新设计动力系统就行了。那我也要留下来帮你，虽然干不了有用的事情，但我可以给你端茶倒水，揉揉肩膀什么的。行啊，改造新型战舰的重任都落在林海肩上，你就负责把林海照顾好。龙国肯定出现了很厉害的科研专家。没错，经过我们的研究，能研发出如此性能的电子侦察船，技术可不一般。找到这个人，想办法将其策反，为漂亮国效力。只要愿意加入漂亮国，任何要求随便提。如果策反不了呢？只要是对我们有威胁的人，不能加入，就把他们解决掉。我们已经查明，新型电子侦察船来自龙国中部战区武器研究所，那里的科研专家肯定就在中部战区内。虽然他们的人员信仰坚定，很难策反，但是我最近发现了一个极大的弱点。快说，别浪费时间。经过我们的调查，中部战区司令有一个女儿，最近经常进入军区，而且她还是武器研究院院长的亲孙女。如果将她拿下，或者将其策反，就能获得最机密的资料。这个办法不错，可以考虑。话是这么说没错，但是真的能靠一个女孩子让对方服软吗？他们只有这么一个女儿孙女，就不信他们肯放弃。另外，我们还发现这个女孩最近恋爱了。对于热恋中的男女，至少
几乎为零，可以用她的男朋友来做要挟，帮我们窃取机密。你天天不去上学，会不会影响学习啊？放心吧，我心里有数，白天不去上课，晚上复习一下，也能轻松搞定。女神就是牛。今天能不能早点下班？咱们去逛街。当然，那我加快速度，下午4点前完成。想买什么尽管买，我送你。不用了，我什么都不缺。那我们来逛街干什么？来逛街主要是为了消遣啊。你最近工作太累了，放松放松，只要和喜欢的人在一起，不买任何东西也是幸福的。不过这次你还是要送我一样东西。没问题，你想买什么尽管说。哎呦，真是服了你了，还要我亲口说出来。我当然是想要一个戒指了，要买一对，你一个，我一个。难怪每次我们出来玩的时候，周凯儿总是盯着珠宝店瞧。林海呀，林海，你真是个猪头！走，咱们去买戒指，买最贵的、最大的。2位美女帅哥一看就是热恋中的情侣，我们店里推出了情侣套餐，不如试试吧。我不吃日料，走吧，林海。2位有所不知啊，我们这次的活动啊，是为了庆祝国家成功收复地岛，情侣套餐都是半价，非常实惠。你们日料店庆祝龙国收复地岛？虽然是日料店，可我们老板是龙国人。原来是这样，那我们必须支持老板的生意啊。2位请稍等，料理很快送上。怎么样？搞定了没有？等我们把人带走后，其他人在1小时后撤退。林海，我怎么觉得头有些晕乎乎的？不好，这些东西有问题。到底还是太年轻，一点警惕性都没有。立刻把他们装进箱子带走。这是什么地方？你们是什么人？为什么要绑架我们？林海，你没事吧？林海，卡尔，别怕，我没事。你有没有哪里受伤？我没事。这些都是什么人？为什么要绑架我们？你们想干什么？要是想要钱，可以把我身上的钱都拿走，别伤害我们。不用担心，只要好好配合我们，我们当然不会伤害你们。你们有什么目的？很简单，我们是为了周可儿来的。听说你是周国华的女儿，还是武器研究所所长周振龙的亲孙女儿。你只需要帮我们办点事，我们就可以放你走。你们，原来你们是间谍！你们2个居然成为外国人的走狗，帮助他们窃取国家情报。睁大眼睛看看，我们可不是龙国人，对付你们不是理所当然的吗？别跟他多废话，我劝你最好还是不要打听太多，知道的越多，对你越不利。你们这些间谍，手段真卑鄙，我们绝不会屈服。你们也打探不到任何情报，我劝你们最好把我们放了。我每个小时都要打电话报平安的。现在我已经失联2个小时，军队和警察已经在寻找的路上，一旦找到，你们一个都逃不掉。放心吧，这里位置非常隐蔽，你们龙国警察永远找不到。你干什么？不要伤害他！想要不伤害他也可以，只要配合我们做一件事，完成之后就放你们离开。要是敢耍任何花样，我立刻把他给杀了。你们到底想要什么？很简单，我要龙国电子侦察船的所有资料。你去中部军区的武器研究所，把资料偷出来，资料到手，我就放他走。否则，你就给他收尸吧。怎么办？想要救林海，
就要把国家机密资料偷出来交给敌人，那龙国的电子侦察船就会彻底失去作用。可如果不按照他们说的做，临海就会有生命危险。住手！你们不许动他！看来你不想眼睁睁看着他去死了。可儿，这些机密资料对龙国来说非常重要，我的生命跟龙国比不值一提，不要做傻事。快点，我耐心有限。林海，对不起。好，我答应你们，把你的匕首拿开。要是敢伤害他，我绝对不会把资料交给你们。可儿，别信他们，一旦他们得到资料，就会立刻将我灭口，还会伪造成事故现场。闭嘴！不，放开他！你们别动他！我现在就去！周可儿，你去了就不许再回来，我不想再见到你。你们够了没有？情侣就是麻烦，你去不去？林海，就算你以后再也不理我，我也不能看着你死。嘿嘿嘿嘿嘿，果然，恋爱中的小姑娘都没有脑子，愿意为了男友做任何事。这次我们要是顺利拿到资料，回去又能升职了。哼，别做梦了，他不会回来了，你们也不可能拿到龙国的机密资料。嘿嘿嘿嘿，你就嘴硬吧！等我们拿到资料，你就会死在这儿。你们总参谋的孙女儿就是内奸周振龙和周国华，想必都没法再继续当下去了，对你们龙国都是打击。我死无所谓，反正你们也活不了。我奉劝你们趁早投降，可能还能留一条命。都过去半小时了，怎么还没动静？急什么？再等等，肯定是资料没那么好拿出来。看他俩感情那么深的样子，周可儿肯定不会扔下他不管的。中部战区大门开了，出来了很多装甲车和武装部队。周可儿应该是告密了，他们来抓我们了。竟然敢绑架我孙女，还有我们龙国最重要的研究员，抓住他们，抓活的！我一定要追查到底。是。可儿，林海不会有事吧？我跟林海约定过，要是遇到危险，一定要相信他自己能处理，先保全我自己，别给他添乱。他刚才让我走了，别回去，应该是他自己心中已经有了对策。虽然你回来了，我很高兴，但林海要是有什么事儿，那是我们龙国的一大损失。我知道了，林海有武器。武器？漂亮！敢耍我们，杀了他！怎么回事？你一个特种兵，怎么连他都打不过？我承认你有点本事，但我手上有真理。你竟然会功夫！你现在投降，还能少吃点苦头。我们一起动手，干掉他！把他们带走，我要亲自审问。林海，你没事吧？还好你听懂了我的暗示，不然伤到了你，可就真有事儿了。一会儿给你做个全面检查。还好我有手表，关键时刻救了我一命。这些人的证词，我的手表都录下来了，对后续可能会有帮助。回去之后，我要量产手表，给各位国家科研人员人手一个。还有你。林海，快尝尝我的手艺。我到底应该怎样让可儿放弃做饭的想法？她实在不是做饭的料啊！可儿，现在我每天都很忙，手边缺一个能帮忙的助手，要不你有空的时候就来给我当助理吧？好啊，没问题，先吃饭吧。
果然人无完人，就连女神也不例外。正好你在休息，网上的新闻看了吗？啊？什么新闻？我最近忙着制造新的军舰，这是发生什么事了？上次你抓住的漂亮国间谍被查出来，已经在世界各地制造了多起人为意外，害死了优秀科研人员数百人，包括之前的毛熊国科研人员坠机事件，在国际上掀起了轩然大波。漂亮国这些年为了保住自己的世界霸主地位，到处挑起争端，发战争财。现在很多战乱地区已经达成停火协议，世界和平指日可待。漂亮国永远不会安分，只有我们自身硬实力变得更强，才能拥有和平。我会不惜一切代价让龙国和平强大。